级汽车。最强组合。哎，为什么我每次都会输给超级汽车？难道他们有什么秘密武器？我要好好研究一下。哦，警车和挖掘机的战斗力最强。嘿嘿，我有主意了。完成了，没错，它就是警车和挖掘机的合体升级版，无敌汽车王。真是太完美了，不愧是我天才麦特博士的发明。无敌汽车王，去战胜他们吧！雷克警长，我已经帮你升级到最佳状态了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哦，好极了，谢谢你配了活。嘿，你们看，开心果帮我涂了保养液，还是草莓味的。是求救信号，快走！指挥中心，我要投诉雷克警长，他导出发射大王，把城市弄得一团糟。还有挖掘机库宝，他用铲子到处破坏。看他挖的大坑。什么？雷克警长和挖掘机库宝？这一定有什么误会。我们俩可是一直待在这儿。快看看监控。原来是麦特博士发明的汽车，他竟然复制了库宝和雷克警长的武器。哼，这个坏蛋就交给我们吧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铁臂挖掘机，库宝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警车，警车，滴滴呜，滴滴呜，加速追击，冲冲冲，冲冲冲。雷克警长，我来帮你。挖掘机呀，哐哐哐，哐哐哐，加速救援，我我我，我要我。我的铲子力气大，举起石头，砰，攻击。哼，看看这招，挥挥铲子，进攻进攻，撞呀撞呀，绝不退后，转转车轮。石头，哇啊哇！我们是最强组合，并肩战斗。嘿，加油！警车，警车，发射大网，挖掘机呀，不断攻击。警车，警车，绝不放弃。挖掘机呀，最强一击。只要我们在一起。超级汽车会胜利！为什么我又失败了？哼，你当然会失败。谁让你遇到的是最强组合？穿越迷雾。
哦，变天了。同学们，快来集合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。你们看，好大的雾呀，路都看不清了。杨老师，我们怎么办？同学们，快过来，千万别走散了。杨老师，你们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森林里突然出现了大雾，我们迷路了。大家别急，请留在原地等待救援。开心虎，追踪电话信号，确认他们的位置。嗯。找到了。哥哥，这次的任务要派谁去呢？既要熟悉路线，又要保证乘客们的安全，最适合的超级汽车就是公交车、巴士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豪华公交车巴斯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大雾干扰了视线，我要小心一点。什么都看不清，我害怕。别怕，你们快看，巴斯，快上车，我带你们回家。耶！大家坐好，我们出发了。引擎轰隆轰隆隆，车轮转呀转，朝着正确的方向。继续向前走，喇叭滴嘟滴滴嘟，车灯闪呀闪，穿过迷雾，找到回家的路。轰隆隆轰隆隆，轰隆隆轰隆隆，别害怕，灯光把黑暗照亮，我会陪在你身旁。轰隆隆轰隆隆，有大哥。轰隆隆轰隆隆，别担心，车轮充满力量，带你向前放飞呀。勇敢向前走吧，什么都别怕。不怕不怕，出发出发。车辆转弯，请注意安全。引擎轰隆轰隆隆，车轮转呀转，沿着小河的方向，继续向前走。小桥晃呀晃悠悠，出现大洞洞，危险危险，退后快退后。怎么办怎么办，想办法想办法，不要急不要担心，我们一起修好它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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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朋友们在一起，什么困难都不怕。勇敢向前走吧，我们要回家，终点终点马上到达。请乘客们下车，欢迎下次乘坐。谢谢你，巴斯。砰砰，爆米花！哈，能田大丰收，收割机哈维开始工作。小麦咔嚓咔嚓，南瓜咔嚓咔嚓，番茄咔嚓咔嚓，玉米咔。玉米呢？怎么都不见了？原来是被他偷走了。嘿，你是谁？你想干什么？哎呀，好痛！痛就对了。爆米花车，让他们吃点苦头。小鸡们多吃一点哦。这是怎么回事？
回事？是我眼花了吗？肥老虎开心虎，有辆会喷爆米花的汽车。阿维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不过我绝不允许他这样浪费粮食，必须赶快阻止他。你说的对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全能收割机哈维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别想跑！哼，这就是浪费粮食的下场。